大家好，我是阿波。这几天的天气太冷了，然后你看海面上已经埋完了，今天赶不了海，所以看过来这里看能不能捡点东西。哎呀，这些海浪，白天不要玩了。那走了，我们沿着这边海浪那个岸边走，看见。 捡个石头来压住那个土先，那风太大了。下海就捡。走了，我们一直跟着这里看一下。哦吼，哎呀，那里有水，看一下，哇！哎，这里那个水飘进来了。哦，那海水跟着进来。哦，两条大乌龙。 哦，进了哦，收了2条。白完了，还好我那桶在那里，卡不到我的头。哦，这个风估计有9级以上的大阵风，好大了。 那走了，我们沿着这边走。它这上面这里的话，它是白哦，那，看见这什么鱼？黑鲷，又捡了一条黑鲷。哇，这边确实是那个石头，哇，你看这整片石头，整片石头都是。哇，那个浪一下子打白完了，看不到了。哦，打电话叫这里面来捡死鱼哦。那天气冷就这样子。啊，金骨来了，哇，金骨，漂亮的金骨。哦，这里还有。哦，金骨。我们往这边走，看见。好水进来了。哇，看见，这里还有了。那个浪打上来了。那里还有一条大的。经过。金骨。来，还有。哦，这拜鱼。这里还有。包桶。回去拿那里装了。看一下。现在捡那个桶满了也捡不了了，没桶捡了。看一下。看，这个都是今天捡的食物。小蚂蚁、那个金骨啊、腊鱼啊。